蓝侍郎居然会重走他爹的老路，真是枉顾朝廷恩典。蓝侍郎，你输了，吕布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哼，当年就不该留他一命。 二位大人，请吧。凶犯抓到了，便审审吧。诸位大人。 夫蓝侍郎、王侍郎外，三品以下官员，一律回避吧。臣等在外待候。待嫌犯含烟。老夫人，这就是嫌犯含烟。 张庭，案子是你破的，你替老身审审吧。可要审仔细了。韩嫣，既然你杀害谢浩，运火珠和松枝焚尸，你可认罪？我认。你为什么要杀害他？ 谢浩，在我水中下毒，想要害死我。我只尝了一小口，便发现水中有异味。苟活下来，可这一小口，却害我小产。可怜我那没出世的孩子，他便这样没了。谢浩下毒害你，为什么？因为前几日。 我撞破他与狗官蓝爵密谋，蓝爵有罪证落入他人手中，便指使谢浩勾引那人趁机取回。我察觉到了此事，他便要杀我灭口。那你放血书又有何意？就是为了影射此事，将他们二人的罪行公之于众。什么罪行？ 通敌叛国，通敌叛国是大罪。你现在指认是朝廷命官，如有诽谤，你也是死罪。我听得清清楚楚，他通敌的罪证就藏在一颗犀牛角做的珠子里。我在后台发现，一根蜡烛底下藏过一颗珠子，是否就是你口中说的犀角珠？正是。 现在何处？我屋中榻下。蓝侍郎，他说了这么多，你作何感想？臣实在不知，这罪犯为何编造如此滔天大谎，嫁祸于朕。
还望老夫人明鉴。你丝毫不知，臣乃罪臣之后，10年前蒙朝廷特赦，才入了恩阁，岂敢如此忘恩负义？南魏兰侍郎还记得，逆臣蓝脸，通敌叛国，万恶不赦，早已不是臣的福气。臣从此便是大庸之子，愿一生为国。 死而后已，老夫人，叛父难动，与君共济。 兰爵，你做得很好，下去领赏吧。可是，事涉朝廷机密，不能在这儿了。赵兄，怎么样了？ 韩爷说蓝大人通敌叛国，通敌叛国。不过呀，蓝大人父亲当年就通过敌，据说导致我朝跟南洞国大战全军溃败。那不是要诛九族吗？他怎么活到现在的？据说是太后赦免了他。哀家今晚坐镇此处。 就是想亲眼见证你的清白，但你还是让哀家失望了。来人，将兰爵押入刑狱司，严加审讯。是。老夫人，臣恳请看一眼这所谓的亲笔信。 禀老夫人，这封信是伪造的。伪造？这信中的起子犯了圣上的名讳，臣平日写奏书的时候，都会略去上面的一点。 而这信中的起子却是正常的写法，可见是有人故意献口，混淆视听，请老夫人明鉴。老奴记着，蓝侍郎是有这习惯，可既然是写给南洞国的密函，那也可能未免暴露，故意为之呢。此信若是微臣所写，又担心暴露。 为何会署上自己的名字？这岂不是自相矛盾？还有，这信上看似是臣的字迹，但从纸背上看，这所有的撇都要比纳长而有力。可见是用左手写就，但微臣不会左手写字，朝中人人皆知。宫尚书，在。你与蓝侍郎同在礼部为官。 对他的字迹最为了解，且来看看。是。回老夫人，这信上确实不是蓝侍郎的字迹。据臣所知，朝中惯用左手的郭侍郎是其一。记得上次同僚聚会，他酒后兴起，曾当场赠一臣一副书法，左手书就。 臣记忆犹新，王侍郎也太有的放矢了。
臣只是大胆猜测，这满朝文武会用左手写字的的确不止郭侍郎一人，有动机伪造此信的却只有他。公尚书之事在即，他二人相争礼部尚书之职，满朝皆知。传郭侍郎吧。郭侍郎，看看吧。蓝侍郎真是糊涂啊，太后和圣上对你何等体恤，你竟以怨报德，真是令人心痛啊。郭侍郎，你先别着急心痛，刚才公尚书已经检验过了，此信疑点甚多，这是左手字迹，并非蓝侍郎手笔。老夫人，臣是会用左手写字，可臣绝没有写过这封信啊。王侍郎，你暗指我构陷蓝侍郎，有何证据？老夫人，臣在检查寒烟小产之事时，还发现了一桩密文。这寒烟胎中的孩子，就是你郭侍郎的。郭侍郎，此事是否属实？老夫人，他就是信口雌黄。老夫人是问你和这女子的关系。臣与她毫无关系。是吗？臣与此女子素昧平生，那人乃是中书令之女，温柔贤淑，与臣琴瑟相携，京城皆知。臣也一向洁身自好，怎会与这种出身贱籍的青楼月宫缠家不清？我为你赴汤蹈火，这就一笔勾销了吗？你休要信口雌黄，随意攀咬。我堂堂礼部侍郎，怎会看上你这种奸计？奸计？我是奸计？那你送我的琵琶可要拿出来给大家看看，上面还有你亲笔题的诗。我小产后你叫来的郎中可否也叫来让大家看看，我跟你的关系他看得一清二楚。老夫人，民女有罪，民女方才做了伪证。什么伪证啊？民女方才指认蓝大人全是栽赃陷害，是郭大人指使。我何时指使过你？他与蓝大人相争礼部尚书之位，知道自己论才华学识都低人一等，便心存愤懑，趁您来看戏之际栽赃蓝大人通敌叛国，今夜失起都是他一手策划。郭侍郎，老身微服出宫看戏你都知晓，你这手可真够长的。太后，臣冤枉，臣根本就不知道您要出宫看戏，更没有陷害过蓝侍郎。蓝珏，你就算对我怀恨在心，也不用下如此狠手吧。郭侍郎，蓝某才是苦主，今日之事都是无妄之灾。你算什么苦主？时辰不早了，老身乏了，剩下的事情移交刑部处理吧。太后，臣冤枉啊！太后，蓝珏，你个歹毒小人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今夜这出大戏，臣真的冤枉，还真是跌宕起伏啊。臣谢太后还臣清白，只盼你把入朝时的誓言牢记心中。臣时刻不敢忘。
大人料事如神，果然还有一封血书。凶犯留下此条说：“今夜子时，昭儿罪行。他送第二封血书的时候，距离子时还有一个时辰，依旧未提我亲笔密信之事。可知子时已至，还会有第三个动作来告发我。”好在大人及时解围了。受了。三更喽，平安无事。 我总觉得哪里不对。我刚找到火烛，就发现了护甲油的线索，好像答案就在那里等我一样。这不就是所谓的寻线而上吗？你别说，他们家的护甲油还真管用。方才我这儿个劈了，问贾老板要点护甲油涂上，这不一会儿功夫呀，我这手指头硬得跟木棍一样。你看，你刚说什么？你刚才说，护甲油刚涂上，一会儿就干了。嗯。哎，张兄，你去哪儿啊？张兄，你这到底怎么了？我们发现火毒时，距离案发已经2个时辰，护甲油还是没有干。 啊！这说明是刚被人涂上去的，韩言不是真凶，不是真凶啊！张兄，那谁是真凶啊？大人，怎么处置？先带回府。 下妹妹吧，她发电越来越严重了。快去看看，贾老板。哎，小世子怎么又是你啊？火珠，那证物啊，被刑部收走了。那人呢？那还有人啊？案子查清了，人都散了。查清了？对呀，就是那个郭大人勾结韩燕陷害蓝大人，还说是什么通敌叛国，那都是骗人的，子虚乌有。好了好了，我有急事，我先走了，不奉陪了。 郑爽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难道我又被蓝大人骗了？啊！池下姑娘，池下姑娘。 他怎么了？被戏台上那一幕吓到了，一下变成了这样。池下素来胆子小，跟谢好关系又好，两人一向是以姐妹相称的。他头上的味道。 好像是和平时不大一样。池下姑娘，你头有哪儿来的？和平日一样吗？不要，快！没事儿啊，没事儿。他都那样了，你就别吓唬他了。他都有的味道，和谢好的死有关。可是，没事儿。这姑娘已经神志不清了。 我有办法。这个碗终于见你用了。这叫水器。水。哦。公子，这是。
此书名叫镜花水月，可以和治夏姑娘内心沟通。治夏姑娘，请看水面。谢豪姐姐，姐姐，姐姐。你现在经历的都是由心魔生出的异象。救我，救我。你仔细看看这些火是从哪儿来的。有人在那盏灯上做了手脚，用火烛聚光点燃了谢小姑娘的头发。知夏姑娘，这个世上没有鬼神，也没有天火，这些只是你心里生出的恐惧。在你心中，我也助你驱除心魔，让你定性凝神，回归至真至纯至净。知夏姑娘，我问你几个问题，若你定心回忆，就能还原当时的现场，或许我们就能找到杀害谢豪的真凶。谢豪姐姐，
谢豪姐姐，到底是谁杀害了你？你看你是谁？换了你头一瓶吗？换头油？我今天早上出门匆忙，根本就忘了带头油。什么？谢豪姐姐，我今天忘了带头油了。整天稀里糊涂的，拿我的用吧。我今天用的是谢豪姐姐的头油。之夏用了谢豪的头油，难道只是巧合？有没有其他人也用了谢豪的头油？我不知道，我当时用完就直接还给姐姐了。然后我们各自梳妆准备。聂耳朵怎么了？这血痕很新。真是最后一幕，身边一个五阶的水袖打到了我一下。但水袖柔软无锋，怎么会划出伤口？那是我。是他，就是他。你脸上伤口是灵丹上的流苏划的。奇怪，手佩灵刀是上一幕戏服上的，我目前换装的时候应该摘掉的，为何他还留着？摘灵丹换戏服要多久？我们一刻不停地换才勉强赶上时间，因为这灵丹是用碧箍挂在手上的，很难摘。难道他没换上场的戏服，而是直接把下场的戏服套在了外面？他为了节省时间，利用这个空档溜出去把谢瑶杀了。那这个舞姬是谁？这个位置上是黎娘，四个耳洞就是黎娘。她出生在剑南道，他们那儿的风俗，女子幼时就要打四个耳洞。他就是杀害姐姐的凶手，怎么可能？他平时人可好了，会不会他只是偷懒没有摘铃铛呢？他甩袖那一下力道同平常一样吗？不太一样。当时谢晓身上引擎着火，你也用了同样的头油，若是碰到火星你也得遭殃。他借机推开我，是为了救我。只有凶手知道，头又被动了手脚。他救了你，就说明他就是真凶。黎娘，我是该恨你，还是该谢你？黎娘现在在哪儿？案发后她也吓得不轻，王大人安排手下带她去看郎中了。之夏现在怎么样啊？她没事儿。陈桥，把我手机收好，等我回来。